好，我是 Leanne， 我是 Mini， 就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生活习惯调查局旅游篇。因为我们之前才刚去完泰国嘛，那就跟上支影片有跟大家分享过的这一集，我就如愿的穿上件衣服，就 Leanne 送给我的大象衣。还是你今天出门就穿这样？因为今天上海确实是蛮热，可今天会到16度，你要再让姐姐在16度穿这个夏季的泰国服饰去到外面，还是里面可以搭配发热衣？聊不下去。是旅行的时候呢，你是会事前计划好行程，或者是随性安排？计划派还是随性派？大部分的人呢，68% 都是计划派。然后其实我这次去清迈的时候，我觉得我应该算是随性派，因为我真的是在出发的前3到5天，我才开始查行程。那不算是随性派，你有查行程啊？就我查说要去哪里，可是我就没有非常认真安排好，说我确实哪天要去，然后我也没有非常照着我的行程，就我还是看当天的情况比较随性的安排，应该算是介于中间，可是比较偏随性派。他基本上是很少在计划，对，因为我就是很懒得排行程的人。好，我觉得我算是计划派，可是我觉得我是计划派中的随性派，就我不会排说我一定要哪一天去哪里，对，可是我会先想好说谁跟谁要放在同一天，就是路线上安排或者行程上合不合适，然后我就看当天到了现场，然后今天明天然后稍微排一下，可是我是不会说到了当地才在那边查，因为我觉得到了当地那边查就是你还要浪费时间，你都已经到了现场，你就要去享受好玩的地方，你为什么要在那边查行程？查行程应该是出门前。我以前就是在年纪更轻的时候，我会查到说，比如地铁一张要多少钱，然后你要买一天的票还是2天的票，然后我会查说，那我行程怎么安排？我买地铁票才最便宜。可是我觉得跟你旅行量也有关系啊。如果你去欧洲，他们那个交通费很贵，就我以前是会这样子。我还蛮 enjoy 在就是稍微有一点点知道自己的行程是什么，就会比较安心。在玩的时候，你就知道说，哎，我今天大概要干嘛，然后会觉得说这个旅程是充实的。接下来是旅行的时候，你会带纸内裤吗？好，其实这题的答案呢，我有点惊讶，因为有高达53% 的人是不会带纸内裤的。然后其实我是会，可是我不是每一次都带纸内裤，我是看行程。像我这次去清迈的时候，因为我有换饭店，然后我去的天数比较长，我就带纸内裤，而且我很怕我会在清迈大肆买东西，我就想要让我的行李箱可以减轻重量，所以我就带纸内裤。那你就是会派的、啊。对，我是会派的。跟我完全可以理解为什么大家不会带，因为其实纸内裤不是一个那么舒适，而且它尺寸其实就是它就是啷啷的，所以如果你的裤子就会觉得说就是那个就不是一个合身衣物，就是内裤应该是要很合身，可是它却是啷啷的。就有些人是舒适度，然后另外一个是环保，就是很不环保，因为它就是一个抛弃式的东西。没错。所以我觉得纸内裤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是真的是你可以把它当成那个一个备案应急，就你可以带个几个，或者你旅行真的很长的时候真的可以带。还有些人特地分享说他们会特地收起一些即将要被淘汰的内裤，然后等到旅行的时候带去，穿过就丢掉。不过因为我个人其实我觉得要收集到这么，就是那个他旅行感觉他的频率感觉不是很高，才有办法做到这件事。因为如果旅行频率很高，是那率就内裤代换率就没有那么高啊。对啊。接下来是旅行的行囊，你是以带齐全怕麻烦，或是只要轻便为主？好，那68%的人呢都是投要带齐全。其实像我自己，我也是带齐全，因为我原本就觉得其实我的行李好像是蛮轻便的，可我发现我是衣服类的，我比较随便，我可能可以下身只要带2件，或上身可以带比较少。可是我的保养品跟化妆品我一定会带的非常的齐全，就是非常大包，就我每次已经整理好我的衣服，想说哎，这次好轻便哦。可是一开始整理保养品跟化妆品就说天哪，我觉得我所有的重量都在这2包里面。我觉得我也是带齐全为主，可是我的带齐全不是说就是什么什么都要带，但就是我不会因为我要旅行的时候我就把我生活上一些必需品都剪掉，比如说我明明会用野纯卸妆液，我旅行的时候我却只用一般的卸妆，我就还是要带去，所以我觉得还是齐全派。你有曾经真的当过背包客，就是背那种超级大型的吗？我没有那种背包哎、欸。泰国非常多外国人真的都是背那种，就是我跟你讲，说实话，那些背包他们非常能装，他们比登机箱还能装。爸爸是登山的时候带，对，然后那里面可以装多少东西嘛？他就叫我帮他装，所以我才意识到说那些对背包客背那个大背包到底有多能装，比登机箱还能装，好强、喔。所以如果我们旅行要是带登机箱，其实我们东西没有他们多，它里面是连锅子那些西瓜都放得进去，还有帐篷。对，接下来是你进饭店房间前会不会先敲门？就是你会不会先？
先就是勾勾打扰喽，打扰喽这样。这一题的答案我也是觉得很惊讶，我觉得大家非常有礼貌，就是有 81% 的人他都会敲门。我目前人生我还没有敲过门呢，就是去饭店的时候。而且因为这次去清迈是我自己一个人去嘛，然后我原本去的时候我就想说，我会不会就是一个人在饭店很害怕，完全没有，就完全像在家里一样轻松自在。没有，我觉得这一题只是跟风俗民情有关系，对了，这好像普遍台湾人是一个习惯，就会觉得说，哎，就是跟里面的朋友说一下，说，哎，他原本坐在里面，那你来他家，你就会跟他说打扰了。所以你这次有吗？我没有每一次都会，可是我觉得我是看那个氛围，就如果很高级的饭店，我就会还好。可是有可能高级饭店，我会觉得，就我会看我当下我有没有觉得怪怪的。嗯。但我大部分如果我记得的话，我就会稍微讲，因为我觉得就是只是敲个门，而且我甚至就进去，他们说再 over 一点的话，就是是他们连里面的柜子都会敲，就只要有门的地方都要敲。对对对对对，那我就会稍微敲一下这样子。好，那接下来是会不会搜刮饭店的用品，比如说牙刷、沐浴乳等等。有 53% 的人会搜刮这些日用品。其实我觉得这比数比我想象中低非常多，哎，嗯，因为我就觉得说应该要有至少70%人会拿吧，因为里面的东西就是他每天都会补新的，对，然后你就觉得用不完不带回去很可惜，可是你只用一点点，然后那个东西他一定会丢掉，他不能给下一个房客，对，然后像是我就本身就是大神型的，就如果比如说我去到饭店很高级，然后那个品牌是就是大品牌的一些沐浴用品的话，我就会留一组，然后我每天都会把那个收起来，所以它就会补，每天都补新的，所以我就可以拿到非常多新，然后每天都使用原本第一天的。因为我个人也是看品牌，就是如果这个饭店是给很好的品牌的，我就会拿。可是我牙刷我是一定会拿，不管品牌，因为我觉得牙刷就放在拿回来放家里，如果有朋友来玩的时候就可以用，因为我觉得太常是去朋友家的时候，对方家里都没有多的牙刷，就只用手指头的牙刷。不是，因为你就觉得说你只去住一天了，就特定开一个新的牙刷，觉得很浪费。对了，这种时候就是很就是完全就是。可以拿出来用的，其实比例真的蛮低的耶。接下来是有附早餐的饭店一定会起来吃早餐，你是一定会起来吃呢，还是如果起不来就 pass？ 好，那有67% 的人是一定会起来吃，然后我觉得我自己是属于。如果假如我真的前天玩到很晚很累的话，我就是 pass， 因为我真的觉得睡觉比较重要。我个人是我一定会起来吃，尤其是饭店的都是 buffet 我肯定会起来吃，因为有我想要吃的东西。即使我今天早上就是很累，没有胃口，可是我觉得我一定会拿到我想要吃的东西。就有一些它也是 buffet， 可它的量可能还是会去，它只要是 buffet 就会去，就是你要自己去拿。那如果假如是五样的 buffet， 你会去吗？会。哇、wow, 你真是为了吃什么事都可以做。对呀、啊，我就是要自己去拿，我是讨厌人家帮我拿好，都是要自己去选。所以我个人是会，所以我还是大多数。不是因为我有时候会觉得你已经那么累了，然后我再去。可我觉得去饭店那么累的情况真的很少。不是，可是有时候就是你那么累起来更没胃口。没有，所以我说 buffet 重要就在这边，就是可以挑一个，哎，还是可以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就是 buffet。所以我觉得饭店为什么要是 buffet 就是这样。如果它就只有一个水果，那你就可能。刚好不想吃水果，他就只有面包，刚好不想吃面包，他只有粥啊，不刚好不想吃粥，哎、啊，你突然想要吃那个西米露，他就有。我真的觉得你蛮大神的耶，不是啊，就是他就是我跟你把饭的原理就是这样，就是你可以找到你自己想要的啊。想到另外一个问题，好，就是有时候呢，比如说你今天一天的行程是你可能中午没有时间去吃午餐，那你会偷拿把饭的面包走？不会，我从来没有把把饭的东西拿走过，哦、因为我就是装到自己肚子里，因为我本身胃已经很大了，所以我觉得我吃的量已经是完全是足够，就回本了。哦、如果我觉得那种通常是那种是更阿丧一点，但我刚刚讲阿丧就是哎呦，他们可能是拿给孙子吃的、啊，我很少看阿妈在收。他可能就是怕孙子饿到啊，对对对，他也没有什么，因为他胃比较小，所以他就是他不像黄金鼠可以放在两旁，对，不像我可以真的放我身体里面，他可能就是要先放，他等一下才会吃，他们也是会吃的，对，他们不是会浪费，所以我觉得那个都可以接受。嗯，接下来是坐飞机的时候会不会素颜？好，那有71% 的人是会。然后我当然也是会的，可我觉得很多人他出国玩，他是觉得因为他要时时刻刻都要拍照，所以可能他连一上机的时候也要完妆美美的。我看我上机的时候，我都是看超像 gangster， 就是我都是完全素颜，就很邋遢，很邋遢。然后我着装都是就是以把自己包覆住为主，就还会戴帽子、啊，然后就是帽子外有外套的，就是因为等一下睡觉的时候把自己全部 cover 住，然后还会戴眼罩什么，所以我就是你要睡觉的时候，你就是完全不会脸想要脸上有妆，即使是短程的我也想要是素颜，而且我觉得在飞机上面很干，就是我又是干机， oh, 所以如果你上妆之后，脸会突然间就是出现很多颗粒，我觉得干脆还不如
你先素颜，那你到时候赶快化一个妆，我觉得这样比较好。可是像我自己通常是看行程，就如果假如我今天去是一到我就要出去的行程，我可能就会直接化好妆。那如果飞机没有太早的话，我通常也都会先化好。那样子我觉得我还是会先化，可我心情就会觉得很无助，我就觉得其他妆就会崩了。下一个是比较愿意把旅行的预算，你是花在住宿呢，还是行程？行程的话是像买战利品啊，吃什么东西啊，像这些。然后 85% 的人都是愿意花在行程上，就是一面倒的情况。像我自己也是，因为我自己就会觉得其实住宿就只是晚上休息的地方，就我觉得便宜一点我是可以接受的。我想要把钱花在吃啊，或者是买东西。我个人也是，可是我觉得我年纪越增长，我给住宿的那个扣打就越来越多了。就是现在我会觉得，虽然说我还主要都是花在就是吃啊，就是玩乐方面的，因为觉得出国你是要享受当地，不是去享受那个住的地方。可是就觉得说，如果住的地方是有些微的自己有点心里面又觉得有点过不去，就会觉得很会影响到那一次旅行的心情，你不觉得吗？可是因为其实像我这次去清迈的时候，原本非常想要尝试住青年旅馆，因为我目前没有住过青年，我没有住过青年旅馆。Oh my god，人生错过好多东西，就我从来没有住过，然后我就想说我要试试看。其实我觉得青年旅馆没有什么好值得试。发钱，我跟我身旁的朋友说，他就说，我觉得你真的不用尝试，因为可能晚上会有人带别人回来，或者你要跟别人共用浴室，所以我没有经验，倒也没有关系。就我觉得你人生没有这个东西，其实还是蛮可惜的。但是你现在去体验，就你一定会不喜欢。就你现在去体验，百分之百会不喜欢，所以你干嘛现在去体验？你要体验，就你要在你青年的时候。啊，来不及了，你错过了，拜拜，拜拜。会不会为了旅行特地买新衣服？好，那有72%的人会，然后我本人是完全不会的。所以我这次去清迈的时候，我就想说，哎，好像跟上次出国旅行的衣服一模一样。大家可能看到我，就是跟平常影片穿衣服就是一模一样，完全没有任何新意。因为我知道很多人会想说，要为了拍美照，然后就会特别穿搭。可我完全就是没有在做这件事，我就觉得好累哦。其实我要收拾行李，我就觉得很累了，还要买新衣服。就其实我是会的，可是我完全不是为了拍美照，因为其实我是不爱拍照的人，非常不爱拍照。而且我拍照是拍一些奇怪的照片，所以其实我本人就是已经掉眼过那些衣服，带万圣节的衣服。可是因为我买衣服的点是，我就是可能平常就想买衣服，我就找一个借口买啊，就旅行就是要穿新衣服，然后我就买了。但我不是为了要拍照而且我觉得其实旅行穿新衣服会心情会蛮好的，说句实话。可我又觉得要为出国做一些事前准备非常麻烦，连买衣服都要在做事前准备，我觉得不行。那就是你把这件买衣服的事情就是想得太复杂，那就是就是不喜欢做这件事情，而不是有什么。但我觉得就是我是 enjoy 这件事情，就大家这些高达70-80%的这些人，他们是 enjoy 这件事，大家很棒，就觉得很棒。而且我觉得你就找个借口给自己买新衣服不是很好吗？好，那最后一题是可以自己一个人旅行吗？这一题的答案就是50-50，一半可以，一半不可以。就是大家，不是我们。因为其实这一题我是完全可以一个人旅行，然后我也一个人旅行过。然后我也完全可以想象我要一个人旅行，就我完全不会觉得说一个人旅行有什么，因为我本身就是一个可以一个人做非常多事的人，那我平常吃饭的时候也很喜欢一个人。所以我觉得我还蛮惊讶这个比数那么低，居然有那么多人没有办法一个人旅行。因为一个人旅行其实也可以很好玩啊，所以你可以享受me time，那你也可以逼你自己去认识新朋友。然后因为其实我这次去清迈就是首次尝试一个人旅行嘛，就我才旅行2-3天而已。可我觉得这还是有，因为我觉得我原本是还蛮排斥的，因为我原本的想法就是我就觉得旅游要有另外一个人一起创造回忆，吃美食看美景，我觉得我会更开心。后来发现我是可以的，可我现在是觉得我可以，可我还是比较享受有同伴陪伴我一起旅游。觉得其实每一个人都，我都还蛮建议大家可以一个人旅行的，因为我觉得有时候你是觉得你不可以，可是其实试过之后，说不定会有不一样的感受。而且因为我觉得有时候你旅行的时候，你难免会要迁就其他人的一些行程。对，所以可是你一个人完全可以照自己的 tempo 不想起来吃早餐，你就可以睡到一个崩溃啊。然后你不想排行程，那就不要排啊。就是你一个人真的就是可以完全 follow your heart。有时候那个地点其实很无聊，可是你的同行的人很好玩，也会很好玩。对，可是如果你一个人也可以有制造出很美好的回忆的话，我就觉得哇，永生难忘。因为其实我身边还有蛮多朋友也是没有尝试过自己一个人旅行的，然后我自己这次体验之后，我就还是也是会鼓励大家可以尝试看看。所以我觉得就是我建议大家，如果你是第一次一个人旅行的话，你最好去一些就是比较多行程的地方，就不要去这种度假型的，就可以去比如日本、韩国这种可以逛街、可以去看东西，就是你可以有很多事做，就不会就是我突然想说我今天要干嘛，就会真的会觉得很孤单。对，就是你可以先去这种就是又近然后又有很多
事可以做的。没错。好的，那这就是我们的生活习惯大调查的第五弹，接下来就是生活习惯方面应该都已经 cover 的差不多，所以接下来都是上次是浴室篇，这次是旅行篇。那接下来你们还想看什么篇呢？我个人有一个想法是可以看手机的使用习惯。哦。对，好，那如果你们大家有关于手机的使用习惯的一些题目的话，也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记得帮这支影片按赞，记得订阅我们频道，把小铃铛打开，才能收到影片最新的通知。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